云长，之前你和穆星辰之间的误会，我已经查清楚了。楚天瑶怀的孩子是元智的，你以后要和穆星辰好好相处，和和美美的走下去，不要被楚天瑶所蒙骗。孩子，只要你能幸福，我的一生也就圆满了。 但愿一切顺利平安，勿念父子。云长，对不起。 我错怪你了，错怪我什么了？楚天瑶的孩子不是你的，是我弟弟的。云长，有你在真好。 我木星辰感谢上天，能让我遇见你。你遇见的女人还少吗？就你艳福最多。可我爱的人只有你啊。不过你总是误会我。你都不知道这段日子我有多难过。每次看到你跟楚天瑶在一起。 我都特别难受。怎么了？ 总觉得有人在后面啊！没有啊，错觉吧？嗯，可能是吧。云长。 有脸来找我，空蝉，你这样何苦呢？自从我们上次见面，那个软弱的空蝉已经死了。现在的我，不会再被你的花言巧语所欺骗。 情分都不念吗？很多事情就像手里握紧的沙子，你越抓紧。 就会越失去，你也放手吧。南月，你让我看看你的真容。因为我答应了一个女人，要永远留着这张脸。以前那张脸，永远回不来了。什么？你还有别的女人？住手！